绿豆和白醋，你们这么去吃，2天的时间直接换一条新裤子，你信不信？我想问大家一下啊，你们是不是怎么减都减不掉？减掉之后又总是反弹？那这些年啊，你这个大肚腩，这个水桶腰啊，怎么甩都甩不下去，你的肚子上啊，就像扣上了一个小盆一样，每天鼓鼓囊囊的，对不对？那么恭喜你刷到了这条视频，它将会是你减脂路上的终点站了。首先，绿豆咱们家里都有吧，千万不要再随便吃了。今天我给你们分享一个绿豆的新吃法，这个方法它不分男女，也不分老少，谁吃谁受益。我把这个方法也分享给了我们小区的邻居，有一半的姐姐和哥哥啊都成了我的粉丝。现在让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王姐，她大概3个月前啊刷到了我的这条视频，也是用了我这个方法，她从147斤直接减到了102，一口气越喝越上瘾。现在她老公真的都心疼她，不要让她再喝了。我就把这个方法再一次的毫无保留的分享给你们。如果说你们怕记不住啊，点个小爱心收藏起来，然后反复观看就可以了。首先，绿豆和白醋你们家里都有吧？准备1小碗绿豆，给它浸泡个半个小时，然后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再加入适量的白醋，中小火慢煮30分钟。注意一定不要用铁锅去煮，细节吧，也不要加糖。关火以后啊，加入几颗红枣，焖个3到6分钟，你就可以喝了。不是3顿饭都这么喝啊，3顿饭都这么喝，你就等于节食了。如果说你坚持3天，小基数3到5斤，大基数5到10个，一丁点问题都没有。最后，如果说屏幕前的你们啊，对减肥是认真的，但是找不到更好的方法了，没有关系，来试一试我的这个古法食谱，我已经把完整的食谱给大家整理好了，你只需要在评论区打出食谱2个字，我看见了就发给你们，帮你吧，好不好？